们看啊，正常毛瓷药来哪儿的？是吧？自吸确认。这是药，稍微带点智商的，不管你怎么忽悠，他不可能吃啊！我再给你们看看不聪明的。妈呀，啥玩意掉了？妈呀，别吃啊！肯定是好东西。别吃，别吃，不能吃，不能吃绿豆汁，不能吃。胃不对呢。不能吃，这玩意苦，不能吃。我不信。苦啊，这玩意老苦。有点不对呢。老兔老快吃不了，你吃不了，别吃了。那不行。我厉害不？妈呀，你怎么给吃了呢？啊，那不是你吃的，不是你吃的。